财星日显王府之上，这可是天子之相啊！如今苏陵已经此事禀报皇上，皇上知道定会问罪于你呀。王爷，再不采取行动，恐怕就晚了。建成是我大哥，如果太子也念手足之情，他昨天就不会在你酒里下毒了。圣旨到！秦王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传秦王明日清晨进宫领命，不得有误。钦此。谢皇上。王爷，下令吧。一会儿抓紧把粮食搬下来啊！袁大人，慧远大师，邱道长，这是我从朝内几位大臣那儿募集到的粮食。多谢袁大人。情况怎么样？这几天来到长安的灾民越来越多啊！去年天下大旱，今年又起蝗灾，眼看灾民越来越多，他们这样做只是杯水车薪呐。我联合了朝中几位大臣，上奏皇上，请求下令灭蝗。但是遭到国舅长孙无忌和几名重臣极力反对。这是为何呀？他们迷信于天人感应，说蝗灾是上天惩罚，皇上身为天子，不能违背上天的旨意。那皇上呢？圣上迫于压力，还没有批示。原来这样。
禀大人，凌烟阁昨晚天降神石。你们看，这石头上还有字呢。什么意思呀？是说7天以后，咱们百姓就要有难了。弑兄杀父，难道是说咱们当今皇上？皇上驾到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。谢皇上。怎么？这天时之事就无人敢言吗？长孙大人，这天石陨落于城内，实乃罕见，何况上面还书有血字，更是闻所未闻。皇上，这是天谴呐！哼！放肆！你身为朝廷命官，竟敢说出如此愚昧之言！下官不敢。下官只是在想，既是天谴，皇上应下罪己诏，昭告天下，安定民心。天谴？天时之事乃是天象。太史局袁大人怎么看呢？此事实属太史局战行不力。袁天罡身为太史局之长，不来议事，目无朝廷，简直是放肆至极。够了。太史局人呢？启禀皇上，在下太史局夏侯令，依臣看来，此事并非天灾天谴，天石血字实属荒谬，应该是贼人所为。此话怎讲？依下官推断，末日天谴之事乃是叛党诡计，以此煽动百姓，实为密谋叛乱。那巨石从天而降，又作何解释？这。禀皇上，微臣可解。启禀皇上，微臣已经调查过，这天石是假的。真正的天石表面光滑，其坠落时会沾星带火，因此会有融化跟灼烧的痕迹。而城内的巨石虽表面光滑，但是仔细观察会发现并无融化痕迹，而是人工打磨而成，而且其粉尘中带有硝石之味。如果这巨石是假的，那贼人又如何让巨石从天而降呢？贼人是利用火药爆炸的瞬间猛力，将巨石推向空中，随后落入城内的。那你可有什么证据？我通过对巨石坠落的角度和轨迹，推测出了巨石抛出的方位。随后，微臣前去西山进行排查，在山顶找到了凸现的巨坑，询问周遭村民，皆称曾听到一声巨响。那贼人为何以7日为限？前几日，臣与袁大人夜观天象，
发现7日之后正是100年难得一遇的天狗10日。天狗10日实为奇观，但并无恶兆，只是奇观出现时会昼夜颠倒，百姓不知实情，自会误以为是末日来临。贼人提前放出谣言，定是想用此奇观趁机作乱。那袁大人有何良策呀？启禀皇上，微臣有一计，不知是否可行。说来听听。微臣认为，太史局本就是为了占卜星象、避其灾祸而设，不如我们将计就计，选举5位通晓天机的威望之人，在凌烟阁摆出5行阵法，向天施法，以求消灾。5人使出障眼法，百姓定会认为5人通了神灵，这样百姓恐慌之心必会平定。就用此计，但不知这5位威望之人，该选谁呢？当今天下威望之人当属当朝国师慕容觉、白马寺住持慧远方丈、清虚观掌门邱道长，这3人德高望重，视为首选。其余2位，一位是现如今在百姓心中威望极高的青天神算子袁天罡袁大人，另一位则由微臣来担当。施法消灾，恐有蒙骗百姓之嫌。万一出了差错，被百姓发现，就会对皇上失去信任，到时候就覆水难收了。朕已决定，退朝吧。小心点放，把5行的位置摆好。是。大人果真料事如神，把他的面具摘下来。是。张捕头，看来此人早有防备，小心中计，保护法台要紧。都怪我一时大意，功亏一篑。
天石上的血字消失了！哎呀，真是厉害！天石灾祸一除，大家可以安心回家了。快着火了！着火了！哎呀，国师抹去碑文到天前了，大家快逃吧！报告大人，守城刘将军和2个部下突然无故变成干尸了。不好，我们反被贼人利用了。张捕头，张捕头，求你了，饶了我吧！大人，我去找验尸官，他们都说是活见鬼，一个个吓得屁滚尿流的。国师的尸体有什么发现吗？小的和几个验尸官将国师的尸体剖开，竟然发现里面的内脏全都烂掉了。正在我们为此疑惑时，突然什么？突然发现我们的手都开始发热发胀，紧接着就开始脱皮。尸体内脏中有什么发现吗？没有发现什么不一样的，胃里也只是些普通的食物。我担任验尸官数年来，如此司法闻所未闻，这是……你想说这是天谴？端碗清水来。这是什么？此粉块与人体内的水分充分接触，便会产生巨大热量，如同石灰见水一般，将体内水分蒸发殆尽。从表面上看，死者顷刻间就会化作干尸。那国师是如何中毒的？国师是食入了食物包裹住的毒物，当然，毒性不会立刻显现，等食物被消化之后，毒性才会发作。这都是贼人为了扰乱民众而故弄玄虚。臣在几位大人的胃里发现了相同的食物，说明他们生前曾在一起就餐，这同样印证了臣的分析。袁天罡，你果然不负朕的重托，如此怪异的手法都被你一眼识破，你可有破解之法？禀皇上，如今时局愈加动荡，安定民心刻不容缓，赈灾是安定之本，请皇上立刻降旨救灾。皇上，我们不能听由时局摆布，若军民同心，方能人定胜天。好，朕答应你，灭皇开仓。不过，身为太史局掌印，更重要的是破除天谴的谣言，以安民心。臣愿以人头担保，在天狗10日之前，将此案查个水落石出，令此谣言不攻自破。你还有5天时间，快去吧。谢皇上。哎，一个一个来啊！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
哎，下一个。谢谢。谢谢。慢慢来啊，谢谢。好，下一个。谢谢啊。好，往前走啊，下一个。谢谢。大人，下官查到，走吧。国师生前曾与刘将军同去白马寺用膳，共5人进餐，而且军中毒而亡。谢谢。你速去白马寺查一下。施主，这边请。好。方丈，张捕头求见。师弟。师兄。施主，方丈已经1天没出禅室了，不会出事了吧？师父。师父，冒昧开门，是徒弟失礼了。师父，方丈神色异样，定有变故。师父，阿弥陀佛，师父，方丈身体已经僵硬，看来在昨夜就已经遇害了。我看方丈身上并无伤痕，其中定有蹊跷。大人，大人，方丈大师体外并没有发现中毒迹象，但检查尸体内脏却发现里面插了一根金属制成的黑针。哦，黑针有多长？给您看看，大约5寸长。您看，这黑针是被凶人从口中插入的。离奇的正是这里，这黑针笔直又不能弯曲，在喉部没有受伤的情况下，不可能这样从口中硬插进去。这怎么可能？难道真的是天谴？这不是天谴。天时预言和国师的死既然是人为，慧远方丈的死也必定是贼人扰乱民心的手段。大人所言极是，什么天谴，都是一派胡言。不过，凶手用第一种手法杀人，就已经够厉害了，怎么非要费尽心思，用另一种毒计杀人呢？这也是我的疑虑之处啊。难道凶手听说咱们已将疑团破解，所以故意换了一种手法，让咱们防不胜防吗？这种离奇手法，不可能是凶手知道疑团被破解后临时想出来的。凶手应该早有准备，可能还有其他的手法，后边还会出现。这凶手到底是要干什么？一方面，凶手想让百姓把这些归结为天谴，
煽动民心；另一方面，凶手可能是在向我们暗示什么。大人，你发现了什么？大人，这是……这种黑针不是普通的针，它在不同温度下会呈现出不同的形状。可能方丈是在黑针化作金珠时吞进了腹中，而金珠温度恢复到人体的温度时，会突然变成黑针，将其内脏刺穿。这么奇特的黑针，真是闻所未闻。哎呀，石粉毒，变形针，都是与道家冶炼有关。难道世间真有此冶炼奇法？袁大人，这难道是什么？道家失传已久的禁书《五行秘宗》。邱道长，这失传禁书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五行秘宗是我道家传说中的炼丹家葛洪所创。相传里面记载了金木水火土5种阴毒凶杀法。那本案中出现的这2种，属于五行中的石粉毒属土，变形黑针属金。而且当日我们排列阵法时，长老、我本人、邱道长、夏侯大人和国师所处的位置，刚好对应着金木水火土5行方位。那和国师相同死法的那几位，又作何解释呢？那几位，就是误食菜中之毒的无辜受害者。这么说，还剩水、火、木3种凶杀法，分别对应的是邱道长、夏侯令，还有大人您。为了煽动民心，凶手是要将我们这几个施法之人，用这5种方法，逐个杀死。相传，得五行秘宗者得天下。难道这五行秘宗落入了叛乱党之手？这五行秘宗果真如此厉害？邱道长，这五行秘宗的下落何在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五行秘宗是道家记载之术，但已经失传了几百年了。失传几百年了，那岂不是无从查起？传令，立刻派人马到衙门来，严加保护邱道长和夏侯大人。是。要严格检测2位大人膳食，以防贼人再下毒手。遵命。五行秘宗，这倒让我想起了一桩旧事啊。袁某想问一件武德9年的事。哦，一件案子竟然查到数年前，这还真叫老夫有些好奇呀。大人可曾听说过五行秘宗？连自己亲自查办的案子都忘了？什么案子？ 10年前，
由您亲自查办的私藏禁书案。我只想了解一下五行密宗的下落。当年虽然擒获苏灵，可是五行密宗却不知所踪了。既然没有找到五行密宗，为何将苏家满门抄斩？五行密宗关乎大唐安危，斩草除根，就是以防五行密宗落入贼手。现在五行密宗再现江湖，您又作何解释？你是怀疑老夫所为？袁天罡，你查不出凶手，也不要肆意栽赃。您确定苏家上下无一人漏网？老夫累了，老严送客。袁大人，请。国舅大人。袁大人，请。您说，会不会是苏家留有遗孤？那遗孤想找皇上报灭门之仇？现在唯一的办法，就是确定苏家是否真的留下遗孤。若有遗孤，只要找到他，我们就能确定五行密宗的下落了。已经过去整整10年了，现在怎么查？张捕头，你派人查一下苏灵的墓何在？苏灵的墓？大人，难道我们还能问鬼吗？我们就去问问鬼。今日是清明，后人必去祭奠。对。什么人？大人，张捕头回来了。大人，贼人有埋伏，让他跑了。你看这个。大人，这是何物啊？龙眼。龙眼。下官只听说，龙眼只有在南方才有，而且不一定新鲜。如此新鲜的龙眼，怎么会出现在京城呢？京城的普通人家自然不会有。能有此等珍贵之物的，只有一个地方。啊，皇宫。甘露殿。让开，让开！秦志进入。奉命查案，搜查太监陈福，谁敢拦我？
你们这些侍卫，好大的胆子，大半夜竟敢擅闯后宫！我等奉命追查天石一案，事出有因，若有冒犯，还望娘娘谅解。大胆！什么人给你们的胆子，竟敢擅闯后宫？德妃娘娘，失礼了。失礼了，德妃娘娘。我们怀疑甘露殿的太监陈福与天石案有关，请您让陈福出来。我甘露殿的人怎么会和天石案有关？你夜闯后宫，我要禀报皇上。不劳烦娘娘了，就是皇上命我来查案的。走。你敢？皇上驾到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。谢皇上。都起来吧。谢皇上。袁天罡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夜闯后宫！禀皇上，臣在今日捉拿逆贼，从贼人那里得到了这个。请皇上过目。甘露殿。禀皇上，臣又去出宫登记处查询，发现今夜只有甘露殿的太监陈福出过宫，所以便来此拿人审问。大人，陈福找到了，带上来。是。跪下！皇上饶命，奴才冤枉啊！起来。是他吗？不是，那贼人身体并无残疾，应该不是这个人。你的出宫令牌呢？奴才罪该万死。几日前，奴才出宫的令牌突然不见，奴才怕受到责罚，就一直没敢禀报。下去吧。是。皇上，这肯定是有人栽赃，想陷我甘露殿于不义。对，我怀疑是贼人有意要害德妃娘娘，为保德妃娘娘安全，请皇上下旨，准我和张捕头入住甘露殿前殿，以便日夜保护娘娘。啊，不用袁大人费心了。后宫守卫森严，贼人进不来。贼人拿到陈福的出宫令牌，便能轻松出入甘露殿。娘娘和皇上的安危要紧，请皇上降旨。皇上，侍卫深夜进入后宫，已犯宫中大忌呀。德妃，这后宫之内谁都可以出事，唯独你不能出事。袁天罡，就按你的意思去办。记住，还有3天时间，你要抓紧去查案。谢皇上。打搅娘娘了，请问此花出自何处？袁某才疏学浅，未曾见过。此花乃是江南的山野之花，大人未曾见过，不足为奇。哦，那正是从江南野山移植而来。不错，此种花日夜均可开放，有镇静安神之功效。
如若大人喜欢，我让下人们移栽一盆送与大人。好，多谢娘娘。袁大人，袁大人，大人，您总算回来了。这么晚了，我见您还没回来，我真担心您遇到什么不测。如今民众情绪日益紧张，后果堪忧啊！大人，时候不早了，您还是早些休息吧。我候你多时了。我想你一定在疑惑，我为何没有中毒。你之前抓的都是大热之药，而你今天抓的药方里有大剂量的黄芪、黄连、石膏、知母，这些都是大寒之药，并不适用你的刀伤。这又怎么了？这两种香气，就如同甲鱼与苋菜、狗肉与黄鳝不可同食一般，单闻一种香气没有任何毒性，而当两种香气混合一处，就会令人中毒。这就是五行密宗中的木刑杀人法。你怎么会知道木刑杀？因为我去御膳房查看了娘娘今天抓药的药方。你怎么会去药房查我的药方？因为我想知道，娘娘丝带下究竟隐藏着什么秘密。德妃近几日抓的什么药啊？回大人，前几日给德妃抓的是治疗外伤的药，不过他今天却换了一副药，这是今天的药方，这是之前的药方。你之前抓的都是大热之药，而你今天抓的药方里有大剂量的黄芪、黄连、石膏、知母，这些药都是大寒之药，并不适用你的刀伤。袁大人，您不仅智慧过人，没想到身体也秉异过人。在别人身上早已昏迷的剂量，在你身上却毫发无伤。非也。起初我也只是猜测，可当我进屋发现多了的这两样东西，就明白你的用意了。我早已将香炉内的药剂换掉了。
你，哼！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你就是苏家的遗孤吧？没错，我就是苏玲的女儿苏文婷，制造天谴谣言，杀害国师方丈之人。皇上，请皇上下令，将这妖女立即处斩，以稳定民心。皇上，不要说了，先押入天牢，听候发落。你来干什么？凶手根本就不是你。除了我之外，还会有谁？不，布下天石一局，根本就是冲皇上来的。你是皇上的宠妃，若想杀皇上，根本就易如反掌，根本没有必要布局。你根本就不想复仇。如果凶手不是我，我为什么要认罪？因为你要替他顶罪。那夜你想毁掉施法台，根本就是想阻止他的计划。你也知道凶手是在做错事，对吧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和凶手是什么关系？我告诉过你，凶手就是我。你这是在袒护凶手。你以为这样做，凶手就会收手吗？邱道长，驾！邱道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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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跑！邱道长，邱道长，大人。经查验，邱道长留下的血水有极强的腐蚀性。您看，这是他头上的发簪，这就是五行密宗中的水沙。来人，在。袁大人，邱道长走之前吃过什么东西？邱道长今天一直没有进食，下官只是按时为他送去了汤药。走，跟我去邱道长卧房。来，给道长。哎呀，这现如今呀，逆贼都抓着了，这外边怎么还这么乱呀？哎呀，喝你的酒吧，这天塌下来，
有皇上撑着。就是啊，你瞅你们这些人，来，干一个，来，哎。慢着，布袋里装的什么？禀大人，刚才去拿药罐时，发现一只老鼠在偷喝汤药，属下就把它打死了，正要把它扔掉。先留下。是。怎么会这样？这汤药我在端去之前亲自检验过。不对，方才邱道长的银簪被腐蚀的残缺不堪，而这银针却只是发黑。况且这毒药腐蚀性如此之强，邱道长怎么喝得下去？你们看。看来此毒原本没有腐蚀性，经过和人体内的体液交汇，产生了另一种毒，才会发挥毒性。原来如此。邱道长服药时，有没有别人在场？我吩咐人把药送去的时候，长孙大人恰恰就在房中。长孙大人，他来做什么？不知道。长孙大人一来，就直接进了邱道长房间。之后长孙大人就走了，邱道长就要求出去。大人，难道会是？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，果然有人去天牢灭口。人抓到了吗？抓到了，为首的竟然是长孙无忌府的老严。这一定是长孙无忌利用完德妃之后，想要杀人灭口。张捕头，快多带些人马，跟我去国舅府。是。大人，府内上下都已经搜过了，居然空无一人，都不知所踪。茶水未干，杯子是刚打碎的，看来还未走远，快追！快追！冲在前面，快！
这件事情竟然跟长孙大人有关系。大人，什么事？张捕头受伤了，快抬到我房间歇息。是。皇上，根据您的旨意，我已经将御林军和城中侍卫中所有跟长孙无忌有关的亲信全部卸任，请皇上发落。先将他们押入天牢。是。启禀皇上，据探子得到消息，长孙无忌奔城外的西护卫军军营去了。皇上，长孙无忌手握西护卫军的兵权，他是真的要造反呢？赵将军，末将在。朕命你为东护卫军大将军，率领东护卫军捉拿逆贼长孙无忌。遵命。袁大人，啊，皇上特派我更换大内侍卫，我抽空过来看看张捕头，他情况怎么样？张捕头头部受爆炸冲击。伤势不轻，我已经为他针灸治疗，能不能保住性命，就看这2日了。禀大人，东护卫军已经被我军包围。大人，下令吧。报。进来。禀大人，宫内有人送来密函。退下吧。是。如今长安城已经被他人所控，即刻动兵，歼灭东护卫军，攻入长安城。末将遵命。大人，药熬好了。啊，放桌上吧。是。皇上，皇上，大事不好！赵将军的护卫军已被反贼全歼，现已向长安城进发。火速集结城内卫军，准备守城。遵命。夏侯令，啊，臣在。
知道你棋艺精湛，就陪朕对弈一局吧。陛下，城外敌情10万火急啊！朕自晋阳起兵，一生凶险无数。朕若无德，天下何以归于大唐？朕若有德，长孙无忌为何造反呢？陛下文成武德，实乃千古一帝。哈哈哈哈哈！千古一帝，哼！好，就让这局棋来告诉朕，到底朕是不是受命于天？夏侯令，朕命令你不得藏私，就跟朕好好下这一局。臣遵旨。镇不住了，赶快回宫保护皇上！报告皇上，大事不好，城内百姓也造反了，他们与反贼里应外合，长安城已经被攻破，现在反贼正向皇城打来，皇城岌岌可危。退下吧。是。如今叛军谋反，危害百姓，朕应顺天命，行天道。如今长安大乱，邪气上升，正气下行，狂魔当道，皇上应避其锋芒。君子之道，识时务，重大局。陛下大龙，唯有往东一条生路。两条大龙绞杀在一起，还如此相碰，难道不怕自身断点太多，杀崩吗？刺。皇上，你已退无可退了。点。皇上在哪儿？快说！皇上，看来我得走这最后一步棋了。
孙无忌，你这个老贼！皇上英明，已经事先在此埋伏好。你以为皇城那么好进吗？引你到这儿来，就是瓮中捉鳖。带走。皇上，皇上，臣是来救你的。长孙无忌，你大逆不道，还敢出言狡辩！来人呐，在！砍下老贼人头，以谢天下百姓。是皇上，臣冤枉啊！哼，拖出去斩！走，皇上，皇上。皇上，这些都是凶手所设下的陷阱。长孙无忌攻城是被逼无奈。是啊，皇上。退下。是。皇上，请容臣解释。起来，说吧。谢皇上。皇上，您把老臣在御林军内所有的亲信全部换掉，又派兵攻打老臣。老臣接到密信，以为您被奸臣所控制，攻城是为了救主啊！皇上已被软禁，劝君投降，与我共享天下。那你为何要逃跑？分明是有罪。皇上，罪臣得到消息，有人想用邱道长的死陷害于我。当时，杀害德妃的计划已经败露，两罪相加，老臣的谋反之罪已成定局。情急之下，为保大局，老臣只好逃到军营，以免被奸人所暗算。那你为何要杀德妃娘娘灭口？因为苏家知道他的一个不可告人的秘密。什么秘密？皇上，老臣有罪。当初因太子李建成荒淫无度，心胸狭窄，嫉贤妒能，处处想谋害圣上，而圣上却一直顾及手足之情，不忍夺取太子之位。为了大唐子民，老臣只好召集太史局4位元老苏陵、邱道长、慧远方丈和国师，合谋伪造了太白星之事。一方面，让太史局将此天象上报朝廷。先帝见圣上有天子之相，必定治罪于圣上，以绝尹太子后患。另一方面，又将此事透露于圣上，迫使圣上发动玄武门兵变。老臣万没想到，苏陵是太子之人，他得知计划后，打算密报太子，揭穿老臣阴谋。幸好被老臣的探子发现，老臣无奈之下，只好软禁了苏陵的家人。逼他亲自将关兴奏折交于皇上。玄武门兵变之后，老臣收到邱道长他们密报，原来苏家早就藏有5行密宗。待兵变之前，其他几位元老共念好友之情，没有上奏先皇。如今才知道，苏陵竟然是尹太子的走狗。老臣担心他将太白星之事禀报先皇，报复我们。无奈邱道长他们只好联名上奏，诬告苏陵，将苏家满门抄斩，以绝后患。居然瞒了朕这么多年！凶手正是知道了这一切，才布下了这个弥天大局。什么迷局？凶手利用天时预言，营造出有人要谋反的气氛，
蛊惑民众，将所有罪名都指向长孙无忌，削弱其在朝中的势力，继而又更换掉了宫中御林军，伺机以替天行道之名杀死皇上，夺取皇位。凶手利用五行密宗，杀死太史局3位参与此事的元老，就是为了利用长孙无忌和苏家的秘密，将长孙无忌牵扯进来。难道邱道长不是被你所害吗？没错，这就是凶手的聪明之处。当凶手知道了德妃被捕的消息后，既担心德妃被杀，又担心民愤因此而平息，只好利用邱道长的死再生事端，并且避免德妃被立即处死。而此时，碰巧长孙无忌去了邱道长房里。凶手用手将药涂在药罐盖上，凶手借试药之时，偷偷将盖子偷梁换柱，这样既可以杀死邱道长，又可以嫁祸于长孙无忌。能够这样做的只有一个人，就是你，夏侯令。端去吧。是。此事你又从何得知？因为你疏忽了一点，那就是你的药罐与邱道长的药罐大小不一。你的盖子盖在邱道长的罐子上，完全不会被人察觉；而邱道长的盖子盖在你的药罐上，却根本就盖不上。我太低估你了。不错，这一切都是我干的。那天假扮长孙无忌人马设伏，炸伤张捕头的，也是你。可惜，你发现的太晚了。夏侯令，你为什么陷害我？因为，他就是苏玲的义子，而德妃就是苏玲的女儿。大人，大人，您看。没错，我就是苏玲的义子。当年义父早就知道你会对苏府赶尽杀绝，提前让我藏起了密信和五行密宗，然后我引出了文婷，这才逃过此劫。你费尽心思，是为了要朕的命。如此大费周折，仅仅是要了你的命，岂不是可惜了？
我要你的皇位。逆贼！你以为杀了朕，李氏王朝就是你的吗？现在告诉你也无妨，整个皇城的御林军都已换成我的人了。啊！今天天狗10日，民心惶惶，只要你们一死，便会群龙无首。待日食退去之后，我轻轻提起你们的人头，百姓自然会以为我替他们清除了灾祸，拯救了万民，到时候自然会奉我为皇帝。你，弓箭手，放箭！你不是？袁大人医术通神，昨夜我就苏醒了。那你为什么会在这里？袁大人早料到凶手并非长孙大人，为皇上讨伐逆贼，我岂能不在？当袁天罡发现御林军被换时，就知道这是凶手的计划了。放箭！文婷，怎么会是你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是袁大人带我出狱的。别过来！否则，我就杀了他。你，婷儿，你不是答应我杀了李世民，替苏家报仇之后，就和我远走高飞吗？你让开！我现在就杀了他！你还想骗我？刚才你们的谈话我都已经听到了。原本我也是怀着赴死之心，想杀了暴君，替父报仇。可我进宫以后，我看到的却是一个勤政爱民的皇上。我不相信父亲是他所害，所以我3番5次让你去查事实和真相。可你查到真相，却一直瞒着我，还骗我说皇上就是杀害父亲的主使。不错，是我骗了你。但是当你知道他就是你的仇人时，你为什么迟迟不动手？他一死，天下必会大乱，到时候会有多少人家破人亡？就算父亲是他所害，我宁愿此仇不报，也不要做祸害百姓的乱臣贼子。我想放下仇恨，和你远走高飞。可现在不肯离开的，却是你。我本以为你入朝为官，是为了造福百姓，而你却以我苏家的名义图谋篡位。看看这几年你都变成什么样子了，修身齐家，治国平天下。父亲当年是怎么教你的，你全都忘了。闭嘴！婷儿，你让开！今天我非杀他不可！为了他，你竟然拿剑对着我！你
你收手吧！我已经没有退路了，这一切都是因李世民而起。今天非杀他不可。你要救他，就先杀了我。皇上，德妃，德妃，德妃！袁天罡，你以为你赢了吗？你错了！受死吧！张捕头，小心！五行火杀，得五行密宗者，得天下。袁天罡，看来你还没忘五行密宗的最后一招。我把这最狠毒的一招留给我自己。火行杀之所以是五行杀中最狠毒的一招，是因为它会让杀人者自己成为火源，只要见到光，就会自燃。我只想问你一句话：现在你心里还有我吗？有，能和你死在一起，我心甘情愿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。谢皇上。袁天罡，此次你又立了大功，朕升你为一品太傅，如何？皇上，救民众于水火，安定天下，是臣分内之事，何谈功德？臣无能担当此职，只希望在太史局安心修书。你的功劳众臣可见，若朕不赏罚分明，如何安抚群臣呢？当然要赏。你要什么？你说。臣请求皇上赦免受此事牵连的臣子百姓，以安民心。如果大唐臣子都如你这般淡泊名利、爱民忠君，朕就无忧了。长孙无忌，依你之见呢？恕老臣之见，这些都是受迷惑的庶民，也是受害者，请皇上从轻发落吧。君者，周也；人者，水也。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舟。你们的罪，全都赦免了吧？皇上英明。长孙无忌，
你的罪，朕要如何处置？按法，当灭九族。既然你知道后果，为什么刚才还要救朕？老臣辅佐皇上几十年，老臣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皇上，为了大唐社稷。老臣的所有也都是皇上所赐，若皇上有所不测，老臣将一无所有。留着这条老命，又有何用？自古皇权斗争，再大的王朝看似是你我掌权，其实有些事情，岂是你我所能左右？这是大势所趋。详查下去，满朝文武多半脱不了干系。难道朕要逐一拿他们问罪吗？此事也不宜张扬，就让朕一人承担吧。再过100年，朕再向先帝请罪。皇上，老臣年事已高，请皇上准许老臣回乡赎罪吧。好，谢皇上。退朝，恭送皇上。百姓如今能够安居乐业，也少不了大人破奇案、灭蝗灾的功劳啊！天时谜案大白天下，灭蝗之策也日渐成效。见这逃荒的百姓纷纷回到自己的土地上，袁某可真是倍感欣慰啊！看着民间百姓平淡过活，享受天伦之乐，再想想朝廷之内对权位的明争暗斗，很是不解。一入官场，皆为权欲，虚无之事，又何苦舍命相搏呢？啊！我终于明白，大人为何只是屈居太史之位，屡次拒绝皇上封赏。权力既是责任力量，亦是锁链牢笼啊！你慢慢开窍了。